凤凰台风的暴风圈已经开始了影响台东跟南部地区，气象局预估星期天暴风圈就会笼罩全台，风雨逐渐增强，也请民众要多留意。而中央应变中心也提醒了，花莲、台东、屏东跟高雄可能会淹水，已经列入土石流的黄色警戒区。我们预估它未来还是往偏北的方向接近台湾的南端陆地。那目前所发布的陆上警报区域增加了基隆、新北市和台北市。所以现在陆上警报区域是整个台湾本岛以及外岛的澎湖地区。然后刚刚最新的强阵风显示，台风环流接近的台南、高雄地区以及外围的台北地区已经出现6级的强阵风。从今天晚上到明天一整天，在台风影响之下，各地的风雨明显增大。在雨的部分，花莲、台东以及南部地区，还有东北部的山区以及中部以北的山区，它会下大豪雨到超大豪雨。再来就是在东北部的地区以及北部的平地，可能会出现豪雨或大豪雨。那么中部地区则是属于大雨或豪雨等级的区域。另外外岛地区则会下局部性的大雨，雨才逐渐要开始，风也正在增强，请大家要多注意。